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，非常感谢你们。那这期要来试玩是这一款，闪过去，我看一下哦，烈爱苍穹，哦，夏雨欣代言。那我们先同意吧。OK， 同意。那登录的方式有 Facebook、Google， 然后还有他们账号是不是 WeGames？哇，还有游客，那我们游客，好的，直接进来了。那今天是6月23，游戏应该是我看一下，好像6月18是不是？16、17、18左右，哦，上线上市的，就上礼拜啦。看一下开服公告，储值优惠，哦，6月17嘛，那就是6月17。6月17礼拜几啊？我们来看一下哦。6月17是上礼拜三。好，那伺服器目前开到 S5， 那就来吧。天若惊鸿抱倾城，风卷妖形不留痕。OK， 免洗游戏啦，好、哦，免洗游戏，这个是账号吧？账号资讯怎么还在这里？有点碍事啊，可不可以隐藏？好像不能隐藏哎、欸。九霄游龙飞云雨，近战输出。洞山川，然后这是逍遥，也是近战输出。两男一女是不是？远程输出。我觉得人物的模组没有很好看、啊、就很套路，很套路，很套路啊，没办法，免洗游戏嘛，人家模组都是用那个内建的套路好的模组。来吧，看一下画质可不可以旋转啊，可不可以拉远近啊，来调整一下。哇，没办法，可以拉远近哦，还行。然后视野的话、啊、目前好像不能旋转、欸哦、我不知道为什么不能旋转。不要再走了，不要再走了，我先找一下设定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画质，现在是最佳哦。那我不知道它可不可以旋转呢、欸？因为我现在转不了，有可能是 2.5D 啊，锁定视野，那可以拉远近，这样放大缩小。那就来吧。哦，标准免洗，就从山上往下跳，然后做个什么神雕啊？刚刚是飞龙嘛。哦，这个特效动画几乎每一款游戏都有啊。哦，有加速功能哦，还不错。然后战斗的话是在地图上直接打怪。哎，音乐怎么突然不见了、啊？奇怪，好像比较小声啊音乐。然后我把那个音效会不会大小声一点？音乐大声一点，啊，音效小声一点。好，这样应该可以啦。就背景音乐比较大声，然后再把这个我的音量给小声一点。嗯，没有语音，哦，没有语音，速速。任务完成，然后有 VIP。 画质的话已经是调到最好了，但是我觉得人物好像还是有点齿距。刚刚那些 NPC 马上要钓鱼哦，然后这边有仙缘吧，就是结婚系统是不是？我怎么掉下去了啊？钓个鱼怎么掉到水里面去了？哦，雷灵魔语，这应该是副本哦，副本有个退出打 BOSS 啊，那我现在11等，那 BOSS 这个 BOSS 是10级，使用法相变身系统。好，那聊这个聊天室放在这里，好像大家都放在这里啊，大部分免洗都是这样，然后目标队伍差不多。
夏雨欣赚不少钱哦，当代言人。好多了一个功能，变声系统。有没有好像音乐一开始会切换之后就没有音乐，然后才慢慢又跑出来。然后他这个聊天室就比较奇怪，他这个剧情对话就比较奇怪，跟平常不太一样。一个长方形在这里。零售，先售应该是我们坐骑吧，我在猜。有没有接任务是这样子，跟别人不太一样。仙侠嘛，然后也没有什么设定，就是说不知道是在哪个故事啊。因为很多仙侠不都会有蜀山啊，或者是西游啊，或者是一些神魔啊。这边没有，我这边看不出来。术数。打宝。十倍返利 ,FB 分享。那目前在百花谷世界地图青花峰古树妖。好。这边是修仙嘛，足迹。先渡劫，现在我是筑基中期，他是仙侠类型的啦，仙侠类型的。我们继续看啊，我在这边百花谷里面，哦，花花草草还不错，只是我不能转画面啊，我不能看画面，我只能稍微拉远镜这样子，拉远镜。这边有一个传送针，是不是？把它解封。然后这个有点像水麒麟，啊，被我猜对了，水麒麟，我怎么那么厉害？下次我应该说水衣布吧，是不是水衣布比较好？水麒麟落伍了啦，现在要讲衣布啊，雷衣布、火衣布。我现在是想要看一下这个世界地图。可是他实在是不理我啊。好，变身一下法相。这个法相变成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好像一个巨兽，一个兽人。龙小宝，他叫龙小宝。他是我们的坐骑哦，还是我们的那个宠物而已？嗯，这个动画还行。可是没有露脸，对吼，我们没有捏脸诶，脸是固定的。启动新鲜兽，哇，大家都有，这边有一些玩家嘛，在这边挂着。玩的时间是半夜啦，半夜人比较少，就两三点，半夜两三点。我们现在在雪山圣域，哇，跑到这了，我刚都还不知道我刚那个地方在哪里。看一下哦，我们在百花谷一到二十级，那我们现在在雪山圣域。那我觉得啦，我觉得主城应该是天元城哦，天元城应该是所有玩家会聚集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就接一些副本任务或是工会任务什么的，然后再去各个地方打怪练功这样子。因为我玩过很多明系啊，所以会知道套路大概是这样。那练到两三百等不是问题啦，你可能几天就两三百等也不一定，看他怎么游戏怎么设定。这个是立即领取翅膀是不是？然后可以获得这个时装套装，手出，然后有三天，现在的手出是三天，就是你出子之后可以连续领三天，他应该也是这样。那我们现在27等的时候要解锁这个灵兽坐骑，这个龙小宝是我们的水宠，有的游戏水宠是美少女，那这个游戏的水宠是灵兽。那敷药一下，现在这个游戏都是快餐型的啦，快餐就是快速练功，快速解任务，然后全部自动。很快就玩到很后面，现在马上就二三十等了。
比较小声哦，音效跑步的声音比较小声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、哦？我是戴耳机啊，所以听得出啊。因为我现在把我音效关小声了、啊，因为我觉得它战斗声音有点大声，是可以再调整一下、啊。这样好不好？其实我这样就比较大声。我猜应该是我们坐骑耶，哦，这只雪狐狸，雪妖狐，它是三维，妖狐通常是设定九维的话会超强，啊，三维的话应该一般。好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我们现在有两个随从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后面跟着一个人？这个人是谁？不知道，还是玩家？可能是玩家哦。挂机。OK， 我们现在又到了一个副本了。这个副本是要拦阻这个雪山弟子，有50个敌人，击退所有雪山派弟子。看他是练功还是赚钱的。有的副本会让你练功，有的副本是让你赚钱的，会做一些区分。或者说它只是一个故事副本而已，不一定。反正这些地址都是复制贴上啊，每个都长一样。欸，我们的那个龙小宝也会帮忙打、欸，龙小宝可能可以升级。哦，果然可以升级。好，升级完毕。好，坐骑应该也可以，只是现在没有东西。没有那个道具。坐骑的话也有装备哦。哦，坐骑仙兽也有。仙兽有吗？没看到欸，坐骑有装备啊。仙兽没看到，仙兽有技能哦，这边有技能。你看我这边看别的画面，他还在给我自己跑。真是优秀啊。传承系统。传承系统是怎样变身吗？果然魔尊传承，就是你要收集套装吧，收集套装可能就可以整个变身吧。哦，很多这种免洗会有那个套装收集一套，然后就可以变身。37级我们会有那个绝世神器，我们来看装备。我现在装备是这些哦，可以强化。其实不强化也没差、啊、哦，还出现错误的讯息，噔，升不上去就给你噔一下，合成，哎呀，还蛮多系统，还要看一下，可是他又给我跑过来，好，第一套了，有没有？进度1/15嘛，那就要完成这些进度。这边有5个嘛，然后有3个页面，然后15完成之后就获得这个套装魔甲，然后你的外形就会改变，然后魔武的话就长这样，然后没什么差欸，就多了一个武器而已，然后法宝旁边多了一个龙头，然后我把这个账号放下面一点，圣女哇，多一个翅膀，魔龙直接变身成龙。那么丑，好丑！这不是仙侠吗？怎么有点神神魔魔的？不够那个中国古风啊！每次切出来之后，音乐就不见了。哦，就有点突然间，哎呦，好大一只哦！冰魄寒蛟啊！哦，厉害厉害！这个游戏的那个，我觉得这游戏的那个怪物做的还不错哎，没那么免洗，因为有的游戏的怪物我都觉得好重复哦，看起来都很像，都差不多。这款这些游戏的这个做的还有自己的特色啊，哦，每一只怪都还有自己的特色的，动画也行，
那就是少了语音嘛，就稍微干了一点点。至少你要放个招式，然后喊一下。这只脚已经被干掉了。蛟龙，冰魄寒脚是不是？完成。然后我们获得神器，冰系的。那再来就是他68级首领打宝，大概是打 BOSS 吧。OK， 来到主城了。哦，主城应该会看到一些玩家，天元城。哦，路上很多玩家有没有？就有说啊，主城玩法，把玩家聚集在这个主城，就是解任务啊，或者每日任务。还行，是十二等啊。我还没加入公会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开。很快啦，很快啦。如果你就一直跑，一直跑，一直跑，然后就可能就是要加入公会。都马是一键加入，不用担心没公会可以加入。穷云峰，神装收集激活。我现在是二阶装备，那我们已经来到这边。一开始是在百花谷，然后雪山圣域，然后现在刚到了天元城嘛，然后现在在青云峰。世界地图是这样，然后点进来会有他们的地图，区域地图。他这个游戏至少有地图帮你有画出啦，我觉得还行。有的游戏他们偷懒都没什么画，你就搞不清楚自己在哪里，就画得很简易。OK， 那些商城东西全部跑出来了。哦，我可不可以不要再跑任务了？我来看一下商城的东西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夸张的商城。他就一直跑，我也没办法阻止他。我每次免洗游戏就这样，痛苦啊。强迫你一直做事情。好，取消取消取消，这是什么？现实的一个副本哦。退出啊，不要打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商城。欢迎光临。诶，这个字被切到了，他们发现这个 bug 吗？哦，有没有？这个被切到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就元宝，然后分绑定、非绑定嘛，然后用元宝来买一些 VIP 季卡、年卡、半年卡，还有一些道具。那你就要买元宝啦，元宝的话我只会这样加储值。好、哦、VIP 一开始送你 VIP1， 那 VIP 我不知道有多少等级啊，有的到 VIP 很高级，然后这边写 VIP 到 VIP5，好像到六是不是？因为有出现六。储值的话是33元的话，储值60加60，就大概1:4。哦，大陆手游都是这样。这款游戏一定是大陆手游啊，只是现在是在台服有上线上市这样。因为这类型游戏实在太多了。大陆手游叫什么名字我也不知道，它可能叫台服就改了一个名称嘛。OK， 那大概是这样。那你们这些就是来点一点吧。这边大概都是氪金的按钮。好，继续修炼哦。我还有零根是不是？它的玩法跟其他免洗比较不一样，它有一些要修炼啊、零根啊，比较修仙啊、比较修真这样子。OK， 那就先这样吧，因为时间上也玩了20分钟了，玩到50等嘛。
大概这样子的。那时装的话应该也都有啊，你看我这个穿着，是我现在穿着吗？好像是哎、欸。哦，那还不错啊，有点变化了吧？就是我这个衣服好像是这个装备跟我的这个衣服是有变化。我一开始是长这样吗？我也没注意。哦，这边应该会有一些时装，因为一开始它没有捏脸系统嘛，没有捏脸系统通常都会有卖一些时装，来让你改变衣着，改变造型。好的，那就先这样咯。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